在遥远的北方，冰雪覆盖大地，呈现出一片千里冰封、万里雪飘的壮丽景象。一只刚满6岁的雌性北极熊正在雪地上磨蹭着身体，清洁着自己那中空且透明的毛发，这让它能更好地抵御寒冷，保持温暖。此时正是一年中最佳的捕食时节，而北极熊最爱的食物之一便是环斑海豹。这些海豹在水下灵活地捕捉鱼类，但它们也需要回到冰面换气和休息。海豹的身体圆润如大肉球，对北极熊有着难以抗拒的吸引力。北极熊虽然视力不佳，但却有着灵敏的听觉和嗅觉，不仅探测范围广，而且穿透力极强。哪怕海豹藏在雪下2米深的地方，北极熊也能准确地嗅出它的位置。只见它突然加速奔跑，一跃而起，用头猛地扎进雪地，接着扭动那性感妖娆的屁股，使出全力往里面钻。转眼间，洁白的雪地上出现了一片血迹，地上还有一道长长的血痕，这表明猎杀成功了。母熊沉浸在享受美食的过程中，那鲜美的肉味引来了不远处的一头公熊。北极熊向来独来独往，在争夺食物时很容易爆发冲突，但令人意外的是，这2只熊竟像是自来熟，彼此之间毫无敌意，还玩起了抱抱熊的游戏。同性相斥，异性相吸，这句话在这里体现得淋漓尽致。随后，他们在冰面上你追我赶，小母熊还调皮地钻进冰窟，仿佛在炫耀自己的潜泳技能，或是在玩躲猫猫的游戏，把小公熊耍得团团转。最后，他们一起进行了一场双人滑，憨态可掬又不失优雅。有了小伙伴的陪伴，快乐就是如此简单。但可惜的是，小母熊离开后，小公熊并没有追上去，白白错过了这个机会。大家好，我是动物印象，本期节目让我们走进冰冻星球，一同领略北极熊的精彩世界。海豹可真是倒霉，不仅要被虎鲸捕食，还常常成为北极熊的盘中餐。那些刚出生几天的树庆海豹看起来圆滚滚、胖嘟嘟的，还俏皮地吐着舌头，发出稚嫩的嘤嘤叫声。还有比这更可爱的模样吗？就在这时，海豹妈妈回来了，母子俩的毛色差别很大。海豹妈妈1年只生育1胎，而且哺乳期仅有2周左右，是自然界中最短的哺乳期之一。它的奶水含有15%的脂肪，能让宝宝快速长出肥厚的脂肪层。他们的母子缘分真挚而又短暂，妈妈必须抓紧有限的时间教会宝宝各种生存技能。宝宝第一次学游泳时，妈妈会紧紧相随，给予他安全感。宝宝每天都会增重约2公斤，直到长出可以御寒的脂肪层，并熟练地掌握游泳技能。妈妈的任务完成后，为了哺育后代，她消耗了1/3的体重。此刻，她必须返回深海海域，是时候与宝宝告别了。尽管心中有万般不舍，也只能离去。亲爱的宝宝，不要哭，以后的路要好好走，妈妈会永远祝福你。如此善良可爱的动物，我真想问北极熊，你怎么忍心下口呢？这只北极熊的答案竟与虎鲸如出一辙。相比于树禽海豹，观海豹的长相则更加奇特。雄性观海豹性成熟后，会长出巨大的鼻囊，看上去就像戴着一顶黑色的帽冠，因此而得名。在繁殖期里，鼻子越大越有魅力。这只年轻的雄性非常渴望获得爱情，只可惜它找错了对象。刚生完宝宝的母海豹此时不会发情，还是保持安全距离为好。但对于一个欲火难耐的青少年来说，荷尔蒙和多巴胺已经充斥着他的大脑，他不断地挑逗母海豹，可人家根本不理他。无奈之下，他只好去寻找其他目标。可这2只雌性身旁有壮汉守护着，如果今年想繁殖，就必须放手一搏。他冷不丁地跃上冰面，
把对手吓了一跳。打架的事先放一边，先比一比谁大谁小吧。他鼓起鼻子恐吓对手，没想到这家伙是个胆小鬼，竟然不战而逃。他的虚张声势得到了回报，赶走情敌只是成功了一半，要想俘获芳心才是最关键的一步。尽管他极力展示自己的大鼻子，可姑娘似乎并不为所动。迟疑片刻后，他决定使出绝招，为姑娘表演一个吹气球的绝技。他的左鼻孔内有一个弹性十足的皮囊，可以自由伸缩，甚至能向体外扩张。为什么我没有右鼻孔呢？真让我伤心。表演结束后，青少年满心期待能脱单，可姑娘却用锋利的尖牙回应了他。1年中仅有1天可以受孕，难怪他会如此挑剔。青少年就像泄了气的皮球，既不甘心又感到委屈。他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，于是决定找个没人的地方冷静冷静。就在这时，一只母熊带着双胞胎在四处觅食。这个年龄段的熊仔最调皮，一兴奋起来就随时随地打闹起来。妈妈对此感到很无奈，毕竟他们已经1岁大了，应该表现得更成熟些。再不上岸的话，妈妈可要发飙了。赶紧在雪里打个滚儿，把毛擦干，真是不让人省心的2个调皮蛋。尤其是在捕猎时，熊妈妈最不希望2个孩子太闹腾，毕竟他们的猎物非常机灵。所以在出发前，熊妈妈必须把双胞胎留在后面。熊妈妈在冰隙间仔细巡查，终于发现了一只环斑海豹，可还没等它靠近，这只大肉肠就钻进了海里。